近这个礼拜，大概全台湾很多学校都在进行这个自主学习动态展的分享。接下来的这一组在做这个机械手臂，就我所知，全台湾很多学校也是很热门的一个近期这一年的话题啦。那我们要邀请的是何达允、邱朗恩跟李恒业，他们呢是用这个感应器去感应这个手部的动作，然后再传给这个机械手臂，这个机械手臂可以同步。机械手臂可以同步这个做操作。那据我的小道消息得到呢，他们的指导老师对于他们这个计划给予高度的肯定，是因为他们在做这个机器的时候，等一下会展示给大家，简单的展示给大家看。那里面的机构不是结构哦，这个机器与机器手臂的机构也都是自己设计的。好，让我们来欢迎那个何达允这一组喽。哎，你们的机器手臂呢？哦，好，来人呐，上菜！还不掌声鼓励鼓励？人家报告这个人家机械手臂都搬来给你看了，你不要只是目瞪口呆，手也要记得拍啊！好，来这一组，好，桌子搬前面一点哦，听说挡到了我们 PPT， 好。对，它就是桌子没有架，桌脚没有架稳 ，OK？ 喂。好，那我是207邱朗恩，然后他是何达允，然后他是恒业，然后我们今天要报告的主题是我们的机械手臂。好，那为什么我们想要挑选这个主题来制作呢？主要的原因是因为平常我们3个人都是有在玩 VR 游戏的。那透过 VR 的手部追踪技术，可以让我们有身临其境的感觉，因此我们就在想，我们能不能透过这项技术来实现我们远端控制机械手臂的梦想呢？但有这么简单吗？没有。经过我们的尝试呢，我们发现，因为他们是几乎都是专利，然后我们根本就没有办法，就是使用这项技术。所以我们打算使用 Kinect 来侦测我们手部的动作，并且透过 Arduino 来连接电脑，来进而替代 VR 这个很封闭的平台。好，那接下来我要来介绍什么叫做 Kinect。那有在玩 Xbox 的应该都知道 ，Kinect 就是运动感应的输入设备，使用人体控制，然后里面主要就是一般相机以及深度的感测器来辨别我们人体的运动，来侦测我们人体的运动。好，那接下来到我们的制作过程，我们总共呢制作了2种模型。那这个图呢，主要是我们制作的第一代。那美其名是第一代，其实就只是我们来测试程式码以及我们大致设计方向的东西。那我们用的东西也相对比较简陋，用的是珍珠板，字符马达也是只能转动15克，那就只是一个拿来测试的东西。好，那确立大致的制作方向之后呢，我们便开始着手来制作我们的第2代。第2代我们使用了相对坚固的木头来作为基底，并且把字符马达转换成是可以，就是它的力可以到150公克。那我们使用了3D 列印来制作手臂前端的夹子，这是我们装置图，然后右图就是我们3D 列印的夹子。好，那设计我们要细讲我们的设计，就是看那边2个，就是主要都是用木头，那也是模拟我们人体手臂的设计方式。好，那我们设计这个想必是遇到很多的困难嘛。那我们无论是设计还是选择材料，都是经过很多的筛选，然后也是选择很多种材料。
那我们的 KingNet 程式码也是卡关了，就是我们不知道要怎么把它的讯号正确导入到这 Arduino 里面。那幸好也解决了，但是转折又来了，我们发现我们那个不够稳定，我们没有办法让就是今天在台上展示这项技术给大家看，因此我们打算使用就是用电脑控制 WASD 来示范这个机械手臂怎么做。然后这里就是刚才讲到的使用感测器来输入的这个部分，然后这里是使用 MATLAB 来把我们 Connect 就是一个肢体感测器的数据，然后经过肢体追踪，这里可以看到人体，然后再来是上面的骨头支架的示意图，然后再来就可以看到画面中间它把它转成角度，然后这个角度就可以进而输到我们的 Arduino 进行动作，但是因为刚才讲到这个程式非常不稳定，我的笔电实在没有够多资源可以跑 MATLAB， 所以这里就使用简单一点的键 WSD 键控制来展示。好，然后接下来我们要就是示范给大家看这台机器主要是怎么作用的。好，透过刚才的投影片中可以看到我们机械手臂的进化。原本展示的只有这样子，还有这样子动嘛，非常的不人体工学。所以我们这一代呢，就改成使用3个伺服马达，分别在这里跟这里，然后这里是夹子的部分，所以就可以像人体的，这里呢则是肩膀的这边180度动作，然后这边再来是肩膀这样子动作，然后这里则是手肘的部分。好，那这里就来展示吧。好，肩膀的垂直动作，水平动作，它抬那么高，位置比较不稳，然后再来是手肘的部分。因为夹子这个部分我们没有固定，就是怕我在夹东西有可能伤害到或是有人夹人还是会伤害到手之类的，所以就没有固定住。然后2位同学们，我们只剩最后40秒哦。好，然后最后就是夹子展示这里。好，你可以问一个。他们现在想要示范的是用这个机械手臂去夹卫生纸。那因为时间也快到了，那我们就先这样子。没问题，各位在场的同学学弟们，如果有兴趣，会后他们机械手臂还在这里，大家可以来就近参观一下哈。没问题。